健康，服务百姓，建好健康细胞，助力健康陕西。各位亲爱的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您现在正在关注的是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我们感谢大家对于我们栏目的关注和支持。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杨硕，我身边的这位呢是我们的嘉宾主持赵伟，欢迎。大家好，我是来自陕西省中医院的赵伟，再次来到百姓健康栏目，和大家一起分享关于健康的话题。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的主题是什么呢？我们首先要通过一个短片跟大家一起来聊。我们的小片其实跟大家聊到的就是护眼台灯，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呢也要跟大家聊一聊关于护眼的一些话题。说护眼啊，其实就是保护我们的视力嘛。现在我们的学生，无论是小学生、初中生还是高中生亦或是大学生哈，保护视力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是的，因为它不仅影响着孩子的健康，某种程度上讲呢它还影响着孩子的学业。那我们首先要问一下现场的各位叔叔阿姨了啊，大家有没有在保护视力方面给自己的孩子或者是孙子孙女有过这方面的投资呢？有，买那个护眼灯。啊，阿姨您就买的护眼灯？对。贵吗？多少钱？他那是200多。哎呦，这在那个小台灯里已经算挺贵的了哈。他买我也没看怎么好使，就那孩子一看眼一看电视吧，那眼睛还是咋么的啊。等于说您认为这个护眼灯是没有效果的？都是买那个眼镜。眼镜？哎，护眼的眼镜。护眼的眼镜。他这个眼睛有点近视。近视挺厉害。那您觉得这个护眼的眼镜有效果吗，叔叔？我倒说不出来，我那个孙子他说可以。他自己体验感觉不错。自己感觉不错。我是估计是精神关系。叔叔您知道他那个护眼就保护视力的那个眼镜大概多少钱吗？哎呦，那个贵，那个听说着几百块钱。好几百块是吧？哎，对，应该是比阿姨刚才那个护眼灯要贵点吧。贵多了，贵多。哎，对，那买了好几个。好，谢谢叔叔。其实呢，我们说啊，在保护视力方面呢，无论是我们学生自己，还是我们的家长朋友们，亦或是我们的社会啊，对这方面的关注都非常的高。是的。而且呢，也在做着不懈的努力。那今天我们跟大家聊到的这个话题呢，也就请到了一位专业的人士，跟我们一起来分辨一下，到底什么样的东西可以保护您的视力。是的，我们今天请到了一位眼科的专家，他来自西安市第一医院西安市眼科医院副主任医师韦伟，让我们掌声有请韦老师。韦伟，西安市第一医院西安市眼科医院激光近视治疗中心主任，从事眼科视光学专业临床和研究，擅长飞秒激光、角膜屈光手术及青少年近视防控的临床研究。老师您看啊，我们节目一开始跟大家就聊到了很多护眼的话题，我们发现现场有阿姨这个家的孩子用护眼灯的，还有用这个保护视力眼镜的。我们首先根据那小片里的说说，您了解到的目前市场上的一些保护眼睛的一些物件的这个噱头都有哪些，您能给我们大概举几个例子吗？哦，现在我们了解到市场上林林总总，各种各样的这种护眼爱眼的东西产品很多，有这个吃的用的啊，包括咱们写作业，包括咱们看电脑，包括我们说的这个采光照明啊，确实有很多很多的这样的这个产品很多。但是这个东西它真的能不能达到我们的护眼要求啊？对呀，或者说是它能不能起到一种缓解近视的一个效果？我刚才听到有位家长说这个缓解近视的问题，所以这要看你怎么去看待这个效果。因为护眼它有很多种方面啊，眼睛一方面有近视眼，有视疲劳，有干眼症，那么要看你买了这个东西，你是希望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或者它针对的是什么？对，它不可能一个东西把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涵盖掉，这个天下是没有的。但是的话，我们如果说是能够解决你个人的一些问题，我觉得是可以用的啊。但是说它能不能真的使我们有些家长特别担心小孩的这种近视的进展，目前来看还是没有一个特别有效的一个方式。近视眼我们不陌生，但视力不好就等于近视吗？关于孩子的视力，听听专家怎么说。这个东西是什么我们大家不了解，但是我们的韦老师很清楚，您跟我们讲讲吧。这个东西呢就是我们一个眼球的一个模型。这个模型其实眼球呢从某种意义上讲它有点像我们的照相机，
照相机啊。昨天我出门的时候，我孩子还问我，哎，为什么我打开之后，我小孩说，哎，为什么这个眼球里面是白色的，它为啥不是黑色的呢？其实这个人的眼睛啊，它是在一个密闭的一个暗的空间里边，这样才能成像啊。大家说照过相的都知道，洗照片要在黑暗室里边洗照片，所以说眼球呢就像个照相机，光线呢通过我们的这个眼睛的最前方的这个角膜啊，进入到我们的这个角膜后面呢还有一个晶体，这个晶体呢就有点像我们照相机的那个镜头啊，镜头，这个镜头也非常重要。通过它的变焦呢，使得我们哎看远处、看近处都是可以的。尤其是像我们老年人，你说为什么哎老年人会花眼了？就是因为老年人的晶体的弹性不好了。它不会自动调焦了。对，它弹性不好的时候呢，它就使得老年人哎看远处还可以，但是看近处呢就看不清楚，需要佩戴一个老花镜啊来矫正。然后呢，最后还要经过我们的这个玻璃体啊。最后到达我们的眼底啊，眼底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眼睛的这个底片。那么其实说是我们说一个成像啊，就是眼睛看东西能够看到看清楚呢，它其实要经过这个一系列的我们说称为光学的介质啊，角膜、晶体、玻璃体以及到眼底才可以。所以有时候经常有家长带着孩子来说，哎，我孩子近视眼了。我说你怎么知道你孩子近视眼呢？因为我孩子看不清了。但是这个不一定，其实啊，虽然说近视眼是个比较高发现的疾病，对，但是对于一些青少年来讲，你还要排除就是整个这个光物上啊，在这个光学通路上，每一个我们的这个器官一旦受到这个损害的时候，它都会产生这种视力不好的问题。视力不好的问题。所以说呢，找医生诊断清楚你的病因，这是非常重要的。不能盲目的去做一些近视，视力不好就去做近视的治疗呀，近视的预防啊，这样的工作，我觉得这个不能太盲目了。对，雷老师这点说的特别对哈，可能我们很多的家长关注孩子视力的问题，都会首先归结到近视上，但其实我们首先确定这个病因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要去到专业的医院，找专业的医生来判断您的这个孩子的眼部的问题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那今天呢，我们百姓健康呢也想啊跟大家一起来做一个科普，我们要科普的内容是什么呢？就是面对天花乱坠的各种各样的宣传，可以对您的视力有所恢复、有所提高的这种广告或者是产品，哪一些是真的，哪一些是假的呢？我们到访谈区接着聊。近视治疗仪、蒸汽眼罩、防蓝光眼镜，再到看绿色，这些护眼秘法真的有用吗？请继续关注百姓健康。好，我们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跟大家一起来关注的就是在这个很多的护眼产品当中的一个也可以说风比较大的东西，我们来看看是什么。来看大屏幕，近视治疗仪。这个东西我想先问一下赵医生，你有听过吗？我有听说过。你有用过吗？因为你600度哎。但是没有用过，确实没有用过。为什么？你不相信它吗？因为现在这些手机上啊，或者是网络上推送的这些信息特别多，我作为临床工作者啊，我也拿不准，因为不是我们眼科的专业大夫，我也拿不准哪些东西到底是真的，哪些东西是假的。因为很多信息啊，比如说推送给你什么12天治疗近视、28周摘掉眼镜呀，等等等等一些信息，我们也没办法来确认到底是真还是假。好吧，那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作用呢？是不是能够很好的矫正我们的近视呢？也就是这个近视治疗仪的一个广告了。是的。我们看一下哈，雷老师，您看这个小片里面，这个近视治疗仪感觉非常的专业啊，太阳穴有贴，耳朵上有夹，眼睛上有戴，一看就是一个高端产品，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对不对哈？感觉好像还挺有这个科技含量的。您作为这方面的专家，您跟我们分析分析，它有用吗？这个要看你这个治疗仪治疗的是什么啊。我们刚才提到了这个近视，它是一种我们说这个视力的调焦出了问题啊。那么首先要甄别这个近视是真性近视呢，还是假性近视啊？这是老百姓经常说的问题。您又说到了这个概念，我觉得很有意思哈。真性近视和假性近视，这个有什么样的区别？您先从概念上跟我们区分一下。其实，在我们的临床工作中呢，我们是不讲这个真性和假性近视的，我们讲的是调节性的近视啊，就是从医学人呢讲的调节性近视。那么什么叫调节性近视呢？
我们打个比方，我们看东西，哎，远处能看，近处也能看，说明我们的眼睛呢有非常好的这种调节力。对、啊。但是呢，如果你长期的用眼，你比如说有些学生啊，他很累，他学习非常学习的时间很长，那么长期用眼的时候呢，他是在什么？他是在近距离的用眼。对。这时候长期用眼使得我们那个肌肉产生了痉挛。肌肉痉挛以后，它就只能把你这个焦点呢放在了近处。当你在抬头看远处的时候，你会发现哦，我看不清楚了。就它调整的很麻烦了，就对，有的甚至调整不过来。对，大家可能在生活中都有这样的经验啊。有时候我们扫地啊，比如说我们扫地时间长了啊，各位叔叔阿姨，有时候你们扫地时间长的时候，哎，我们把扫把拿掉，突然觉得好像手都有点张不开了，有没有这种感觉啊？就说明我们这个肌肉啊，习惯了这种状态之后，它形成了痉挛，使得呢，哎，我们的手想张都张不开。嗯，哎，过一会儿揉一揉，搓一搓，哎，还会慢慢手就这样恢复了。其实眼睛也是一样的。嗯，当你一直在看近处的时候，你看近处时间很长，有的孩子学习甚至可以学到几个小时的这样子不休息，那么他的焦点呢始终在近处，使得我们眼睛的肌肉调节的焦点在近处，所以他突然间看远处的他就放松不了，他就看不清楚远处了。对，那么这种情况我们就称之为调节性的近视，老百姓说的这种假性近视。假性近视呢，通过刚才那种治疗仪，它这种按摩，其实刚才我们中医院大夫也提到，其实这也是中医的一些穴位的按摩嘛。对，通过这种按摩的疗法了之后呢，它是可以使得我们的这个眼睛那个疲劳度放松，放松以后，哎，它就好了。那对于我们来说，有个最简单的区别真性近视和假性近视的一个办法，什么？就是散瞳眼光。散瞳眼光就是要去到医院做的吧？是的，在医院呢给你点一个散瞳药啊，这个散瞳药可以非常充分的把这个疲劳度全部放松掉啊。那么通过散瞳眼光呢，就可以区别你是真性近视还是假性近视。我们可不可以理解为就是假性近视是可逆的？对，真性近视是不可逆的。对，应该来说真性近视呢它是治疗不好的，近视眼是无法治愈的啊。就像我们的赵医生一样，他也戴着眼镜啊，包括我们眼科医生有很多人还戴眼镜啊。但是假性近视是完全可以治好的，假性近视可以通过用药以及用一些按摩舒缓的效果，包括中医的针灸啊，都可以使得这个假性近视慢慢的恢复。所以说呢，假性近视是我们作为家长来讲首先要发现的，要注意孩子一些表现的，他如果有这种问题的及时的到医院来治疗，那么这样的话可以有效的防止他从假性近视步入到真性近视的阶段。明白了。这么一说，我觉得我好像都应该去做一个散瞳的这样一个检测哈。因为这个也不准确，也不准确吗？因为假性近视这个一般只出现在未成年，虽然在我的昨天，是的，因为在未成年人的时候，他有这种因为随着人的年龄的增大，你像老年人的时候，他就开始看远看得很好，看近处出现花眼了，他的调节力是下降的，就人呢，他就是调节力是到年龄大，他调节下降的，而在未成年的调节力是超强的，对，那这个时候是容易出现这种假性近视的，而进入成年阶段之后。就一般就是不会有定性了，定性了。就像刚才说赵医生，他如果再用这个治疗仪的话，估计效果也会有了。是。所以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近视治疗仪，它是有一定能够帮助我们放松我们眼部肌肉的这样一个作用。是的。那它对近视的治疗未必见效。它对假性近视应该还是有效果的。假性近视。但是对于真性近视的话，我觉得效果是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的。明白了，也就是说可能商家渲染的呢就是一个近视的概念，但是他没有分辨我们真性近视还是假性近视。但是经过我们韦老师的讲解，我们了解到近视治疗仪对于假性近视是有一定缓解作用和效果，但是对于真性近视来说呢那是没有用的。朋友们，它是不是会给您带来那种小片里说的各种各样美好的感受？来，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为我们现场的叔叔阿姨发放一下蒸汽眼罩。挂口罩一样挂在耳朵上，这就行了。哎，你看我们韦老师戴好了啊，海绵宝宝。韦老师什么感觉？热乎乎的、啊、舒服吧？舒服。感觉不错哈。现在想象我们大家在一片森林里，太阳透过茂密的树枝照射到我们的脸上、身上。睡着了吗？你看我们现场的叔叔阿姨，哎呀，都戴上了，感觉怎么样啊？舒服是吧？哎呀呵啊，想戴的朋友戴着听啊，想看我们韦韦老师跟大家讲的，大家可以摘掉哈。其实我觉得你可以戴着听，没问题。韦韦老师，您跟我们讲讲吧。现在的人呢，确实用眼看东西太多了。原来我们经常还听广播是吧，但是现在好像大部分都是通过手机，拿着手机，通过我们的这个眼睛，就是现在据考证，现在
人80%以上的这种信息啊是通过眼睛来获得的，所以眼睛成了我们现在平常工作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采集外界信息的一个器官。对，所以说呢，我们在休息的时候难免会有一天工作下来会觉得眼部困乏不适啊，这个时候呢用这种加热的眼罩晚上戴上去之后呢，可以有效的舒缓我们整个眼部的肌肉啊，活络我们整个眼部的这个血液循环，这样的话确实它是对我们的这种眼部的视疲劳的缓解的是有效的啊。对，另外呢还要给大家提示一下，就是对于有些人有干眼症啊，因为干眼症呢也是目前在社会上非常常见的一种疾病啊，很多人呢在用眼多了之后会发现眼中干涩不适的这种症状。对，我就有，经常会觉得干干的，然后有点痒。 对，很多人还甚至还带经常身上会备一些眼药水啊，人工泪液之类的眼药水来缓解这种干眼症，说明这干眼症现在是非常的普遍。那么加热眼罩在某种意义上来讲，它还可以通过加热之后使得我们眼部的干眼症有所缓解。有些加热眼罩它呢戴上去之后也可以起到一种融化减脂的这个作用，使这个油脂分泌到我们的眼睛的表面，使我们的眼睛呢就不会有这种干涩的感觉。但是要注意，这个一定要在41度以上啊，因为这种产品呢它也参差不一啊。对啊，一般来说减脂要如果把这个就是我们眼部的这个油脂要把它融化掉要41度以上才可以，所以温度过低的也不行啊，还是要达到41到42度的这种加热眼罩才能达到这种样的效果，就有专门医用的这种加热眼罩，是这样的，有这个具体要求啊，就相当于一种热敷。对，可以理解成一种热敷的效果呢，使得我们这个干眼症有所缓解，使我们的视疲劳有所缓解。但是它对视力的提升呢，当然了，如果你的视力是因为视疲劳导致的视力不好，那么也是有效果的。但是如果说你就是个近视眼啊，那你这个也通过这个也是改善不了，没有用的，没有啊。也就是说，我们蒸汽眼罩它可能最多的是给我们的这个眼部一种舒适感，能够让我们觉得眼部肌肉得到放松啊，然后呢有一种觉得好像很舒服，然后有点想要休息的感觉。比方说我们晚上临睡之前可以用这个来促进睡眠，但是如果说想要改善近视或者说改善我们的视力的话，这是绝对不可取的方法。而且呢，刚才我们的韦老师给我们提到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如果您想让蒸汽眼罩有最大程度的发挥它的作用，那我们一定要注意它加热的一个温度，对，一定要在41度以上。那韦老师也给出建议说，其实如果您条件允许的话，或者您是一个比较讲究的人的话，可以去到医院买这种我们专门医用的这种蒸汽眼罩，效果会更好。好，哎呀，你看大家舒服的呀，都不愿意摘了是吧？首先我们先概念区分一下什么叫防蓝光，我们为什么要防这个蓝光，好像据说它跟现在我们的这个生活习惯，比方说离不开电脑，离不开手机啊，这些电子设备有关系，是这样的吗，韦老师？是的。那我们既然要防蓝光，要看为什么要防蓝光。对呀，那蓝光到底什么才有蓝光，那蓝光到底对我们的眼睛产生了什么样的危害？可以说现在呢，就是在目前的这种节约能源的下这个条件下呢，蓝光呢普遍存在在我们的生活中，像我们常说的 LED 啊 ，LED， 像咱们在台上的这个大屏幕啊，就是 LED 手机，包括现在很多这个我们说的路灯啊，包括街面上的广告，还有家里的有、这个啊、对家里的很多这种，只要是屏幕上的现在电视机这种都是用 LED 来做的，它整个能量都转换成光能，它起到一个节约能源的一个效果，所以 LED 呢在普遍的使用。但是在我们使用 LED 的过程中呢，会发现 LED 因为它的蓝光含量非常的高，蓝光呢主要会对我们眼睛产生哪些影响呢？首先呢，蓝光对我们的眼睛的前表面会产生一种干眼的效果，就是用蓝光时间长了，你会觉得眼睛呢特别干涩啊，这是蓝光第一个危害。第二个，蓝光用的时间长了之后呢，它会使得我们的刚才提到这个晶状体会产生白内障。啊，所以说有时候我们会看到一些这个像高原区的紫外线非常强的一些地方，哎，这个人得白内障的几率非常高。为什么？因为蓝光它其实也是一个短波光，短波光呢会容易引发白内障。另外呢，长期的使用蓝光还会使得我们眼底刚才说的这个底片啊，眼底呢黄斑处，黄斑是我们眼睛形成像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部位啊，使得我们黄斑处呢受到一些损伤，使得我们称为这种黄斑的一些变性以及黄斑的一些疾病的出现。所以蓝光呢主要会引起这三方面的这种损伤，所以我们在防蓝光的过程中呢，可以有效的改善我们的干眼，改善我们的白内障，改善我们的这个眼底黄斑这个成像，起到这种效果。但是防蓝光对于青少年来说有没有这个促进近视的作用？有没有呢？我觉得
这个是把经唱歪了啊，因为这个可能是防蓝光推出来之后，因为很多青少年啊，他们有这个近视的问题呢，有些商家呢就把它作为一种防止近视的一个卖点啊，来给青少年来推荐。对，其实我觉得这个是不对的啊，偏了啊，因为我们从光谱来讲，因为光谱大家知道的是赤橙黄绿青蓝紫，我们看到的白光其实是由很多种光线来组成的。那么光线呢，它就分为长波和短波啊。一般来讲，短波光是有利于近视控制的啊，而长波光是不利于近视控制的。比如说短波光最典型代表就是蓝光，而长波光最典型代表就是红光啊，就是红光呢会诱导近视的加重，而短波光反而它会减缓近视的加重啊。所以说呢，这从这个角度上来讲，蓝光其实是对近视的发展是有抑制作用的。但是我们并不能是因为这个我就让小孩去看蓝光，因为蓝光它同时它还带回来一些副作用啊，就是干眼呀、晶状体的一些危害。所以说呢，一般来讲我们不鼓励孩子呢去用防蓝光眼镜。如果说你这个孩子比如说我的作业很多的大量的作业都是在荧光屏前完成的，那么我觉得是可以考虑使用啊。但是他使用它的目的并不是为了防止近视，而是防止眼睛的疲劳和眼睛的干涩，是为了这个目的来使用的。对，说到蓝光眼镜啊，我是有切身的体会。你看我身上都戴着一副蓝光眼镜。真的？你不是戴吗？因为工作上我们经常对着屏幕嘛，啊，电脑屏幕，对，所以我也经常佩戴一副蓝光眼镜。我们请韦老师看一下如何鉴别好的蓝光眼镜。蓝光会有两种啊，防蓝光眼镜，一种就是简单的镀膜啊，就是在我们这个眼镜上面镀了一层防蓝光的膜啊。大家有时候用照相机啊或者配眼镜的时候会发现啊，我们对着光线可以看到这个镜片上可以反射出不同的颜色啊，那这就是这种镀膜的工艺。这种镀膜工艺非常简单，你不论选择什么样材质的镜片啊，然后在上面镀一层防蓝光膜就可以了啊。但是这个膜层有个缺点，就是每天要擦洗的时候慢慢会把这个膜层就擦掉了啊，会擦掉，会擦，就游泳眼镜一样，游泳眼镜防雾啊，但是用一用它就不防雾了。为什么？它的膜层掉了啊。我们肯定要清洗啊，肯定要清洗这个眼镜片的时候会容易把这个膜层擦掉。那么还有一种防蓝光眼镜呢，就是它是把这个防蓝光做到这个镜片里面去的，那么这个呢它就不会被擦掉。那这种的话相对来讲它的价格就会更高一些啊。简单的分辨来讲，就是普通的防蓝光眼镜你会发现这个防蓝光眼镜它是黄色的啊，你看到你会发现这个镜片是黄色的。那么高档一些的防蓝光眼镜呢，它的镜片是上透明的啊，透明的，它是不会看到黄色的出现。我还以为防蓝光眼镜表面看上去应该是蓝色的啊。不是的，防蓝光眼镜表面看上去是黄色的、啊、是黄色 的、啊、是黄色的。这是个知识点啊，这是个是可以大家帮助大家。但是呢不论怎么说，我觉得防蓝光这个技艺呢并不是，就这个技术并不复杂啊，我觉得不会贵到很偏差很大的地步。对，我觉得几百块钱就是 OK 的啊，就不需要去价格特别贵，参差不齐啊。是的啊，它的这种技术本身并不复杂，所以说呢它应该来讲不至于到一个非常昂贵的一个地步。就如果说我们要买这个防蓝光眼镜，如果你买个1000多的、2000多的，那真的没必要啊。按照它的工艺来讲，韦老师给出的概念，也就是几百块钱就已经很好了。对，对，说过这个防蓝光眼镜之后，我们接着跟大家来聊这个对视力啊有所保护的一种倡导的说法。什么说法呢？就是看绿色，大家有没有听过？啊，你看大家都点头了。好像说看绿色就能够让我们的这个视力得到恢复，然后眼疲劳呢也得到一个休息。那我们接下来呢就让我们的这个现场的编导给我们切一个绿屏，我们现场的所有的叔叔阿姨包括咱们仨啊，咱们都一起看看这个绿屏，看看十秒之后我们是不是有什么感受上的不同，有没有舒服哈。来，哎呀好绿啊，说实在的我都有点难受。是是不是这个绿有点太绿了？我们先问一下现场的叔叔阿姨，看看大家有什么感觉哈。看了十秒的绿屏，叔叔阿姨的眼睛有什么感觉吗？这个绿跟那个看树叶的绿不一样，树叶的绿比较舒服，就眼前发花，不太自然。好、谢谢谢谢我们二位现场的观众。说实在的我也觉得特别不自然，就看完以后引起了我极度的不适啊。包括刚才某音上的这段，它能够有效的防控我们的近视吗？从医学上来讲，这样也是达不到我们的目标和效果的。达不到的。达不到的。因为你想通过某种颜色来
来防空近视，那就太简单了，那把每个学校都刷成绿色就完了。啊，对啊，老师每天穿绿色的衣服，是啊，这就可以了。因为为什么说我们用了绿色之后，有的人会觉得舒服啊，或者是觉得感觉眼睛放松了？视频刚才提到了我们的这个光谱啊，它是红橙黄绿青蓝紫这么一个光谱，而光谱的中央对于我们眼睛来讲是最合适的一个波段啊，可以说它可以对于我们眼睛是最合适的一个波段的时候呢，你看它就更加的锐利啊。赤橙黄绿青蓝紫，而中央呢是什么？是黄色和绿色。绿色，所以有些人可能对黄绿分不清楚啊，因为黄绿色分不清楚，你看的是绿色，别人说这是黄色啊。大家看这个图上就会看得见啊。好，当中央的时候，当我们这个绿色光和黄色光在我们的眼底的中央的时候呢，是我们看它看起来就更加的轻松啊，更加轻松。所以说呢，我们会觉得哎，看绿色的东西，看黄色的东西，看得更加的分辨率就更高。啊，眼睛轻松了。他会觉得哎，我是不是就舒服一些了？对啊，他会有这种感觉。对，但是其实呢，并不然，他只是说是我们看起来比较轻松而已，并不代表了他就能够去控制我们那种近视眼的发展和发生啊。所以说我们在生活中呢，还是更应该接触这种全色光谱啊，就是说应该是这些光都具备的，我们就是自然光和白光是最理想的，而不应该纠结于某一种颜色对我们的视力是否会产生这种控制近视的这种效果。其实说完绿色之后，我们会发现哈，有的时候在很多的办公室，包括学校，还有医院，我们会看到一些绿色的植被，比方说像放在我们赵医生面前的这盆绿萝，这是绿萝吗？是绿萝，对。啊，这样一个绿色的植物，大家就说啊，也许啊，绿色的这些光不能够舒缓我们的视力，但是绿色的植物可以。我们能这么理解吗，韦老师？不能说是绿色的植物，它就对我们的这个眼睛的近视防止啊，或者是产生一样什么样的效果？其实我觉得在办公室里放一些绿萝，可以有效的改善室内的环境啊，可以改善室内的一些像很多的甲醛的这种分泌，这是可以的。而且呢，我们其实让一个人他长期用电脑，我们称为近距离用眼。近距离用眼时间长了，他能站起来看看绿萝。看看远处的高山啊，哪怕远处不是个绿山，远处是个石头山，这都是可以的。它因为眼睛从看近处到看远处，这种互相这种调节，它其实对眼睛最好的一个放松。经常有些人问我，家长问我说，孩子想让孩子眼睛放松休息怎么办？闭上眼睛啊。其实闭上眼睛并不是对眼睛的一种放松啊，不是的，眼睛看远处。啊，看无限远处的时候，它呢对眼睛才是一种真正意义上的放松啊。但是我们在平常，大家想一想，我们在尤其在城市里生活的这个学生，平常看书写字离得很近，对，看黑板往往离得也不是很远啊。对，回到家里边的时候，都是一些钢筋水泥的城市啊，就是很难啊，看得很远，所以你很难调整自己的那个聚焦啊，对，很难把自己的聚焦放在无限远处，很难做到。所以这就可能也是这个原因导致了，哎，城市里的孩子好像近视眼是要高于农村的，哎，啊，农村是不是看得很远的时候啊，他就相对来讲就比较视力就相对好一些，欢迎大家走入今天的百姓门诊。今天呢，前来求诊的这位朋友啊，他的眼睛呢是做过这个近视手术的，但是最近呢，他也有一些小小的疑问，想要找到我们的专家老师来请教一下。你好，哎，专家你好，是这样，我是大概20多天以前做的全飞秒手术，然后现在术后，因为我出现一个问题，就是我做手术的医院让我用那个激素药只用一个礼拜。对但是呢，就是有的医院让用一个月，就是有的专家老师让用一个月，我不知道现在这个激素到底是该用一个月还是用一个礼拜激素药。一般是这样子的，全飞秒的手术，我们的激素使用也是一周的时间，但是呢，也要根据一周之后复查的情况看，因为我们药物它是有个常规的用法的，知道但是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啊，人是个性化的，那么每个人在恢复过程中呢，一般医生肯定会让你一周来复查的，是吧？对，他用完一周之后，他要看你的恢复情况。嗯，有的人呢，他恢复稍微慢一点的话，激素可以有效的预防一些炎症啊，也是可以起到一个效果的。所以说呢，我觉得不能去死学一个东西啊，不能听别人这样做，他这样做，最重要的是要看你的医生怎么跟你说的啊，你的医生根据你的检查结果给你提供你下一步的注意事项以及用的方法，就遵医嘱，这是最重要的。好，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眩光的问题。你这个眩光，你先描述一下你的那个眩光的情况。眩光就是这样，我现在看基本上看
发光特别亮的地方我会有光晕，然后有射线。这种情况是在白天还是晚上？晚上比较多，白天有的时候如果在光线比较暗的地方突然看见灯也会。啊，就说在暗环境里边，对，你看你会看到是一些光线的摄入是吧？对。你术前多少度呢？术前一个是425，一个是375，然后还有100度散光。嗯，你因为现在手术完的时间还并不太长，嗯，啊，只有二十多天的时间，那么有可能呢是因为手术期的恢复啊没有恢复好，随着这个用药的结束啊，包括因为你现在激素还没有停啊，嗯，啊，可能这个恢复完了之后有可能会改善。眩光呢在早期呢手术比较常见啊，但是在现在的话应该说眩光的发现率也小了很多了，因为现在的手术都是个性化，虽然你做的这个全飞，那么全飞它的光区更大一些，它应该来讲从理论上来说应该眩光的话应该会少见一些，因为你这短短才20天的时间嘛，所以说不要着急，慢慢来啊。一般的话眩光我们说常出现在一些两种人身上，一种就是高度的，但是我刚提你的度数并不大嘛，对啊，高度的人容易出现眩光，还有一个呢就是本身眩光跟你的瞳孔的大小是有关系的，瞳孔啊，就是瞳孔这个猫一样，它在亮环境里面瞳孔会缩小啊，在暗的地方瞳孔会放大，所以说呢当你瞳孔放大了以后，你可能外界的光线进入眼睛里面就多的，那时候可能会产生眩光，所以有的人天生瞳孔比较大，嗯啊，这也是有的，那你这样的话在暗环境里面你出现眩光的概率就要比正常人要多，但有一点你可以放心，不论是什么原因起来的，将来这个眩光会越来越小的，因为随着人的这个年龄的增大啊，老年人的你人年龄大了之后瞳孔是缩小的，所以说总之到最后眩光总是会消失的，这个你不用特别的担心。好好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的专家，也谢谢我们这位患者，谢谢。那其实我们刚才跟大家辟了半天谣，相信很多朋友就有点着急了，说你们不能光告诉我们假的是什么，那您得告诉我们真的应该怎么样做到呢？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讲一讲如何来有效的预防近视。其实也是刚才我们梅老师讲到的，首先从坐姿上来讲，每一个学生其实一天生活当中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伏案啊，写作业听讲，那很多人坐的时间长了他肯定不能保持一个正确的坐姿，而正确的坐姿又是什么样的呢？我们请这个韦老师现场给我们演示一下，在我们场地中间有请。通过坐姿也可以很好的预防近视，让我们一起进入韦韦老师的小课堂。好，我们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接下来大家看到的呢是我们百姓健康的这个小讲堂啊，模拟试验小讲堂。大家看到我们的赵同学，哎呀，初三呀，马上面临的就是高考啊，所以赵同学在非常认真发愤图强的读书，做卷子，做试题，做作业，做附加作业啊，大家看他多么的认真。这个时候呢我们的赵同学他的坐姿是否正确？赵同学，嗯，请坐起来啊。哎，请坐起来。我们现在其实在工作中呢也经常去一些学校啊，给一些这个学校的老师学生呢去沟通如何去调整一个好的一个坐姿啊，使得孩子呢眼睛尽量能够保护住，因为很多家长就跟刚才赵同学一样，他会作业非常多，他会越做越累，越做越累，然后离书本越来越近，但是呢我们到了学校之后基本上问一些小朋友或者问老师一问，那怎么样才叫好的坐姿呢？都知道要一拳一尺一寸啊，都是有些这个学生呢他都是顺口张口就可以说出来的啊，说要握笔要一寸是吧，眼睛距离课本要一尺啊，胸呢距离桌面要一拳。这样我们韦老师来给我们做一下正确的示范，我们有请赵同学起立，有请韦同学请坐啊，我们看一下正确的示范。所谓的这种一拳一尺一寸啊，这样的话确实是能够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种坐姿的要求啊，但是我就经常问一些老师和学生，我不知道在座的各位观众朋友啊，谁能告诉我一寸是多少呢？谁能告诉我一尺是多少呢？我们好像很难去量化它，是不是？对，因为现在这种衡量的观念呢，已经很少有人在用了。对。啊，所以说
我们很多成年人可能都不知道一寸是多少，一尺是多少、嗯、你怎么能让一个小学生去知道什么叫做一尺一寸呢？您这说的太对了、啊、所以我觉得这个说法虽然很好，但是它其实呢它并在现在的当下的社会里面它不太实用啊。所以我们就也是给学生呢介绍一个我们认为的相对比较好的一种方法，来帮助学生呢去改善他的坐姿。首先我们说下一寸啊，我们这是个笔，大家每个学生都要握笔，经常要求学生握笔要一寸，但是握笔的时候很少有学生能够掌握住这个一寸是多少。嗯，我们有些因为小朋友嘛，他们相对来讲手比较小一些、嗯、我们打个比方，我们这个手的两个指节啊，两个指节呢就是我们说的一寸。每次让小朋友在握笔之前呢，先把他的小手伸出来，哎，把手指头放到两个指节之间，拿笔尖放在这里，然后叫抓住啊。这时候你抓笔的位置呢，这就是一寸的位置。啊，明白。为什么要握到一寸？因为我们发现有些小朋友写作业时间长累了，他会把手笔握得很低。是的。大家看，当你握得比较低的时候，你写字的时候，你要坐直，你会有什么感觉？你会看不到你写的字。对，他会怎么办呢？他就会把头扶弯开，这样写字。所以很多小朋友写作，你会发现，他写着写着，他就头啊就越来越低，越来越低，就是这个道理。所以一定呢，握笔的时候一定要握出一寸之后呢，我们才能够让他坐直的能看到笔尖下的字。哎，真的，这是很重要的。而且这样真的可能写字的时候，你用力方面也会比较的均衡。对，没有那样趴那么近。哎，否则他太低的时候，他不弯着头，他真的是看不见这个字。嗯。另外呢，我觉得写字的时候，同时呢还要特别要注意自己的左手啊，自己的左手。左手。我们建议呢，把这个左手呢，一定肘关节一定要放到桌子的外沿、嗯、啊。当你把肘关节放到桌子外沿的时候，你这个身体自然也就跟桌子有一拳的距离了。啊，因为有些小朋友写作业就这样，喜欢这样写作业。啊，把肘关节呢放在桌面上啊，他这样放在这上，他身子肯定会就趴下来了。当你把肘关节放到桌子的外沿以外的时候，你身子自然就有一拳的距离。同时要注意这个手呢，一定要压住我们书的左上方啊，压住左上方。左上方之后，这就是可以形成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支撑，身子就不容易趴下去。当你有小朋友写作业喜欢什么呀？喜欢把这个手啊放到这个位置，那这个时候身体是不是很容易就趴下去了？对，撑不住，撑不住的。所以这个一定要让小朋友把肘关节放在桌子的外沿处，同时呢把左手盖在你的书本的左上方，这样的话就可以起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固定作用。这样的话你让他趴，他也是趴不下去的，那这样对他的写字也是有好处的。另外还要提示一下关于这个台灯的问题。一般的话我们都是右利手啊，右利手很少有左撇子也有啊。但如果说你是个右利手的话，台灯呢最好能放置到你的左侧，哎，左侧，这样的话它这个光线呀、啊、就可以通过这个来打到你的课本上，这样的话也可以起到一个非常明亮的一个效果。对。另外刚才提到这个护眼灯的问题，我也其实建议大家也可以买一些类似于医学用的这个无影灯一样啊，因为台灯打下来之后肯定是个影子呀、啊、有一些现在也有一些专门的护眼灯呢，它采用这种无影灯的效果啊，打上来之后它没有这个影子，这样的话对它的写字也是有好处的。所以说掌握好一个姿势，很好的一个良好的一个姿势，对于孩子的用眼，对他的视疲劳都是有好处的。因为近视眼你离得越近越容易形成近视眼啊，你离得相对越远一些，近视眼形成的可能性就会下降。除了改变我们的坐姿习惯，还有哪些方法可以更好的预防近视呢？请继续关注百姓健康。继续关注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我们继续来跟大家分享可以有效预防近视的其他的好方法。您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好的建议呢？据现在的这个研究显示，目前来讲对于近视眼的控制最好的也是最简单的一个方法是什么呢？就是户外运动。户外运动目前来讲，户外运动对近视眼的控制是效果非常，每天呢有一个小时到两个小时的户外运动，可以降低我们近视率，可以降低20%以上啊，这个效果是非常好的。但是呢现在这个户外运动在很多学校里面确实也是非常，因为现在学生的工作非常的累啊，非常辛苦。那为什么户外运动可以达到一个非常好的近视控制效果呢？一方面户外运动呢可以使得孩子尽量的看远处啊，看远处对眼睛是一种放松。对，另外一些方面研究也显示，阳光的照射可以增加人体多巴胺的分泌，这种多巴胺的分泌呢也会使得我们的近视呢产生延缓出现，
以及延缓它发展的一个效果。这里要提示一下大家，我们说的户外运动不是让孩子在太阳底下晒啊，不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只要在户外有阳光，你哪怕在树荫下啊，在房檐下都是可以达到这样的效果的。对。但是现在很多确实在生活中有很多小孩子啊，他们回到家的时候啊，家长都让他先写作业。啊，作业写不完不允许出去玩，不能出去玩。那其实呢，这个从近视眼的控制上来讲，我觉得是刚好相反的。其实我们应该在刚到回家的时候，太阳还在天上，那这个时候其实更应该出去活动一下，活动一下之后，等太阳落山了，你再回去写作业，这个其实对他来讲都是更好的一种选择。所以说呢，每天有效的能保证孩子一个小时到两个小时的这种户外的运动呢，对他的这个近视眼的防控是非常有效果的。尤其是我们在下课间的时候啊，有些我经常，因为我有个小孩，经常有一些老师表扬小孩，就说什么说你看这个孩子课间的时候都不出去，都在桌上看东西啊，对，都很用功，其实还在学习，这样子的话其实是对他的近视来讲是不好的。应该在课间活动的时候，国家为什么要设定45分钟休息上10分钟？那其实就是从国家的层面上啊，从体制上来让孩子呢对眼睛进行一个放松。如果说是你上课在伏案写作业，下课你还是在伏案的话，那怎么能起到放松的效果？是，所以说呢，还是应该是张弛有度、有节律的用眼睛。我觉得这样对他的眼睛才是一个更好的一种、更健康的一种发展。所以说呢，户外运动对于我们所有的家长来讲，都是应该重视的一个内容。对，应该让多陪孩子到户外去走一走，看一看，这样的话才能起到一个比较良好的一个近视控制的一个作用。好，谢谢韦老师的分享，我们把掌声送给韦老师。也希望我们韦老师跟大家说的这些有效的可以预防近视的这些方法大家都能够掌握，同时呢也一定要记得我们节目一开始跟大家进行的那些辟谣啊，时下被传的最火的东西未必对预防近视能够起到作用哦。好了，亲爱的朋友们，那到这里呢，我们今天的节目就要跟您说声再见了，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韦老师，谢谢您的分享，谢谢。关注健康，服务百姓，建好健康细胞，助力健康陕西。亲爱的朋友们，这里是由陕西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倾力打造的百姓健康，下期节目咱们再会。很多朋友在学习和工作之中呢，都会有眼部干涩的这个表现。那么眼部干涩呢，是我们目前所有人群中常见的一个症状。那么如何缓解眼部干涩呢？给大家提供几个小妙招啊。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很多人工作或者说学习的时候都需要用到电脑。那么我建议大家呢，可以把凳子呢稍微调高一点，把电脑的位置稍微放低一点。这样的话，我们看东西的时候呢，眼睛呢是朝一个下方看的，这样可以用我们的上眼皮呢遮住眼睛的大部分，这样的话使得我们的干眼就会有所缓解。另外一个呢，可以建议大家呢，每个人都喜欢在书桌边放一杯茶水，那么当然茶水不能太烫了，这时候可以，如果觉得眼睛干涩不适，可以拿茶水呢在眼睛上做一个熏蒸。这种熏蒸的疗法呢，也可以使我们的眼部血液循环加速，同时呢能够改善我们的眼干眼涩的症状。孕妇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情况竟然如此严重？我的感觉是她和正常的孕妇不一样，感觉整个胎体就在皮下呢。 B 超当时呢只看到了满盆腹腔的积血。被抢救的孩子现在状况如何？其实我特别担心这个孩子生命救下来了，他的智力将来发育会不会受影响，或者是他有脑瘫呀，或者智力障碍等等这些。百姓健康，和邀陕西省人民医院妇产科主任陈丽红为您带来子宫破裂二胎家庭历险记。每天下午6:20，大型健康节目百姓健康与您不见不散。